大家好，我是红姨。现在入秋了，早晚温差大，稍微不注意的话就会着凉。如果着凉的话，不要着急吃药，我们在家通过食疗的方法就能解决。一起来看看。这是所需要的食材：白萝卜1节，雪梨1个，陈皮5克，红糖20克。洗干净的雪梨把皮削掉，梨皮不要扔，要用它一起来煮水。把去皮的梨切成小块。如果你不介意口感的话，梨可以不用去皮，直接洗干净切成小块。大家都知道梨的功效很多，可以滋阴润肺、清热化痰、止咳。梨皮是这当中最具有化痰作用的，所以说很多时候在家吃梨，把梨皮削掉真是太可惜了。梨皮和切好的梨块一起放在盘中备用。白萝卜切成小块。需要注意的是，一定要是这种白萝卜。白萝卜在煮汤之后有一个温补的作用，可以增加人体的抵抗力。另外，萝卜汁本身就可以理气化痰，所以说对咳嗽有痰的患者是很有效果的。梨皮、梨块一起下锅，切好的萝卜也加进来，把陈皮也倒进锅中。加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烧开，转最小火开始炖。陈皮不仅可以化痰，还可以散寒，感冒流清鼻涕的人是最适合的。10分钟之后把红糖加进来，把梨和萝卜炖软，这样能充分发挥它们的功效。全程大概需要半小时。炖好之后盛出来喝汤，吃梨和萝卜。滋阴润肺、化痰止咳的梨，搭配理气化痰的白萝卜和温中散寒的陈皮，是专门针对有痰、流清鼻、不发热的止咳良药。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备用。